挑战继续，让我们有请双方的明星队长带领自己的下一组学员出场。看看我们来了谁呀、啊？这回好看了啊！张光美老师、陆淑明老师，欢迎二位。大家好。这应该是综艺盛典史上对抗最激烈的一组了。对，关公战吕布，对吧？关公战吕布，这个应该关公战秦琼，这回战了吕布了。哎，关公战不了吕布，想当年是三英战吕布都打不过他，哦，一个人更不行了。那这样，我主持人重新说一下啊，我们这期节目是关公战楚云飞，哎，这行吗？亮剑。那我们也亮剑了。两位老师先跟电视机前和咱们现场的朋友打个招呼，好吧？大家好，我是陆树明。大家好，我是张光北。两位老师都有着极高的人气啊。那接下来还是老规则，我们慢慢聊天，然后唱歌。但是还是有一个谁先谁后的这样的一个选择，还是把这个决定权交给我们现场的灯光。来，灯光，请选择。三二一听。哎，咱们那边啊，是陆老师那边。我先来。陆树明，今晚看你的。陆老师是我们综艺频道的老朋友了，这个但是今天我们这个重点啊有一个主题叫做戏里那些事儿啊。那辽宁肯定还得咱聊聊三国。好啊，啊，你想知道哪方面的？我想知道这个角色是怎么找到您的？演关公啊，应该这么说啊，是我一生当中最荣幸的一件事。嗯，拿现在的话来说，就等于是啊，这个彩票中了一个百万彩票，真是这样。说起这选演员，就是，有一天啊，就是我正在拍戏，在西安拍一个小戏《古城铁血兵》，我记得特别清楚。啊，也挣不了多少钱，我记得是300块钱吧。然后呢，白天呢是阳光灿烂，到了5、6点钟的时候，突然之间乌云密布，狂风暴雨，哗哗下的。我这一看，哎呦，家里我就感觉到家里那个窗户没关，回家关窗。我就担心那个雨水扫到房间里头嘛，我就给制片主任要了个车，我说不行，我得回去一下，40多公里。啊，我回去要看看家里，那个雨太大了，这不行，家被淹了。回去了以后，啊，这个浑身湿淋淋的，一上了楼以后，窗户关得好好的，每个窗户关得都很好。门上有一个小纸条，我们是三国演义剧组到西安找你去试啊，试啊，不是说叫你去演，试镜的意思。试镜的意思就关公这个角色。见此条后啊，到胜利饭店多少多少房间，我在看底下的落款，三天以前的，哇，大吃一惊，我说天下还有这样的事，不是这个雨我就回不来了吗？就完了吗？我就骑上我那凤凰二八，那是下雨天是不能骑的，那淋了以后容易生锈，不管了，哎，也不打伞，就骑着啊跑去，去了以后气喘吁吁敲门一看啊，多少202还是多少忘了。当当当敲门，敲门以后门一开，两个人正在蹲在地下打包，马上就要走，哎，就把衣服啊，还在陕西买的小吃啊什么往包里头塞。我进门，我说你们是中央台的，他一抬头，你是大陆，哎，我说你们怎么知道？一看你这个样子就是，你怎么才来呀？我说我去拍戏去了，不是这个雨我还回不来。哎呀，我们这马上上火车走啊，快！打电话就呜给北京打电话，那时候电话是拨的这样的，说赶紧到北京，然后赶紧来，啊，就这样。后来以后，第二天嘛，第三天，买了车票啊，就回北京，啊，到了北京以后，印象特别深刻，那个宋小丁跟我说，大陆，我跟你讲，这个严格的很，啊，中央戏剧学院的老师，啊，有4句诗，念了2句。后面2句就忘了，就特别紧张的感觉。我说老师来都紧张的忘词了。他就行，就他告诉我放松一点，别紧张。我说那行，没事儿。我说先喝口水，喝啥水？啊，那领导都在里边等着你呢，你还要喝啥水？快快快，
后来就两个化妆师啊，这个李老师、张老师画画画画画画完了，妈，赶紧带服装穿，戴普头啊，那叫普头，我还第一次听说帽子叫普头。嗯，戴上以后好了，哎呀，整理上。后来那不是有个镜子吗？一个大镜子，我就把眼睛一睁一看，哎呦，把我吓了一跳，我自己把我自己吓了一跳。怎么了？这就是分明就是我小时候看小人书那个样子嘛，那时候还瘦嘛，哎，画年轻的时候，小时候在小人书里面看到的关公的形象，就是这个样子。但您从来没想到那个就是你画出来的，对，我还可以成这个样子，那是我头一回知道，我做梦也没想到我还可以画关公，那一瞬间，哎呀，也是一下子就是，怎么说呢，就是那种自信心也来了啊，也来了，说赶紧去进去完了。那我就进去了，啊，一边走，那个他们还跟我说，别放松一点，你这外形好得很，你应该差不多，还得这个的，我一句都听不进去。后来一进门，我就说，关某姗姗来迟，啊，就这一句话。说完了以后，这导演还有这个摄影师什么的鼓掌，鼓完掌就说，那王福林导演说，你怎么知道你就能演关公啊？你只是来试镜头啊。我说导演，我既然来了，我对这个角色我很有信心啊，我就认为非我莫属，鼓着勇气嘛，反正就那么说呗，是吧？既然来了，就没想回去。我经常说一句话，就是，我塑造屏幕上的关公，关公应该在塑造我的一生。谢谢陆老师给我们分享这么多戏里的事儿啊，当然我觉得接下来这个唱歌环节就毫无悬念了。今天是主题是戏嘛。啊，那就唱《滚滚长江东逝水》。行吧，《滚滚长江东逝水》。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来，掌声送给陆老师。好，加油，谢谢。滚滚长江东逝水。浪花淘尽英雄，是非成败转头空，青山依旧在，几度夕阳红。白发渔樵江渚上，观看秋月春风，一壶浊酒喜相逢，古今多少事都付咱们也是抓紧时间来听听台下这个竞猜嘉宾听了这首歌的感受。卓林老师，那个大陆兄，我们是相识多年是吧？大陆兄，那个除了现在全国网上也好啊，那个演出市场非常火的这个一壶老酒之外啊，我特别羡慕他这首歌一壶老酒唱的真是特别到位。今天的三国演义，我觉着可能听杨老师那个《三国演义》听得太多了，但是我更喜欢大陆兄今天的《三国演义》，滚滚长江东逝水，真是像一个老人一样站在长江边上跟大家讲历史的故事，
沧桑的故事，我觉得非常非常好。跟原版有异曲同工之处，但是自己独树一帜。我觉得大陆兄这首歌唱得非常棒，非常棒，祝贺祝贺！谢谢，谢谢周丽。魏健，我觉得既然都说到这份上了，干嘛不清唱两句《一壶老酒》呢？可以，清唱几句。两个家哥，村村呀，了不见那个人，我爹累个蛋蛋跑了在那个啥好好的溜。再次感谢陆老师，谢谢，好了，谢谢，谢谢，好，那您稍事休息一下，一会儿见。掌声有请张广伟老师，继续。大陆吧，我们俩认识30多年了，一见面他老跟我说，这个广伟啊，你看30多年了，我老听你的，听完你的吧，我老受欺骗。是什么意思呢？您骗过他什么？骗过他什么呢？比如说我们拍《三国演义》的时候，陆树铭太壮太胖，刚开始啊骑马不太行，但是演关羽不骑马成吗？不成，必须得骑，而且还得骑最后我那匹马赤兔马，所以导演就要求让陆树铭天天得练骑马。那个时候我比较是会骑马了，因为我前面拍个电影的时候已经练会了，那时候大陆还不太会骑呢，所以大陆每天早上起来得比我们练的都多，就得骑在马上，早上起不能吃饭，先出去骑马。给我印象最深的是啊，屁股蛋子全是血，都磨破，都磨破了。完以后呢，拍戏的时候我记得特别印象特深的是，陆树铭有一次又摔下了，摔的时候正好摔在一大石头上，天天到医院去拿那大针，基本上就是那针头就是基本上给牲口打的针这么粗，扎进去把那血给抽出来。那个时候是不可能休息的，因为你要休息就耽误大家拍戏。我陆树铭给我印象特别深，就我们不叫我们拍戏的时候就躺在这山坡上，那边一叫叫关羽拍戏，我就跟大陆说，大陆叫你呢。每次大陆一起来说，哎呦光北就跟提审一样。后来我就逗他，每次实际导演没叫他，我也说大陆叫你呢，大陆又起来了，哎，别起来，别起来，没叫你。真是顽皮的你，我这话多少年前了？这是九九零年九一年。最后一个问题，这个三国演义的演员选上，有人可能是由于这个形象，你比如说像刚才那个大陆老师说，他这个形象就是和关羽关云长非常非常的贴合，但是我相信这个光北老师也是与这个角色当中有神似，但您会不会特别骄傲？因为原著里边人吕布就是这整个那么多人物当中最帅的一个美男子。我还真不是这么想的。我和大陆还不一样，我那时候已经在电影上很有成就了。我正在拍一部电影的时候，我这个电影的导演跟我讲说，光北啊，告诉你件好事，中央电视台要拍三国演义了。完，我们导演就觉得说，你吧绝对可以在里边演重要角色。我就问导演，您觉得我能演谁啊？导演说，要演就得演周瑜啊。我说对，我得去试试演周瑜。这个得感谢谁呢？就感谢一个导演，咱们国家的特别著名的第一代女导演蔡小琴导演，也是我们三国演义的导演。他看了看我，看了看我，倒觉得你可以试试吕布。吕布我是从来没想过我能是吕布，因为我觉得我是一个比较正派的人，怎么能让我演吕布呢？不忠不义。哎，您是不是一下先想到戏貂蝉那回事？对呀、我就琢磨琢磨，我一琢磨嘛，回去一翻书，有感情戏，不是有也对呀、为什么呢？这个吕布戏貂蝉，是吧？三英战吕布，凤仪亭，我一想这也靠谱，因为三国演义男人和女人的戏太少了。只有吕布和女人的戏多，这是给您福利是吧？对，
我说演周瑜好像还真没这样的戏，这跟小乔也有，也有，但他不像那么多片，相敬如宾的那种。后来我说我试试吧，但是我说我对我自己真没信心，因为那个色吧，怎么出来这事儿我心里真没底儿。完了以后导演说那你就试试吧。嗯，那时候我们试戏是这样，所有的导演、所有的编剧、所有的领导、所有的制片人一起看，都在哈。看完以后我演完了，半场以后演完了。完，我们的总制片人任大慧老师就出来了，和王扶林总导演出来了，说我们经过开会研究决定，张广北你就演吕布吧，我就这么演吕布了。角色是怎样诞生的？这个广北老师今天跟我们讲了戏里的事儿，特别感谢。当然这个由于时间的关系，故事不能延展的特别多，所以忽略掉了光北老师音乐的那部分。对，其实如果看过之前光北老师采访的话会了解，光北老师是学音乐出身，所以接下来这个环节我觉得唱对于您来讲就再简单不过了，对吧？今天给大家带来哪首歌？那个三国演义已经让陆树铭唱了，我就不能唱了，我怕唱不过他。那我给大家唱一首歌，亮剑的主题歌军魂。 好不好？好，张广北，今晚看你的。如果祖国遭受到侵犯，热血男儿当自强，和干这万家乡的酒，壮士一去不复返。滚滚黄河滔滔长江，给我生命给我力量，就让鲜血染成最美的花，洒在我的胸膛上。军旗飘飘，军号响，剑一出条雷鸣电闪，从来是狭路相逢勇者胜，向前进，向前进，军旗飘飘，军号响，剑一出条雷鸣电闪，从来是狭路相逢勇者胜，向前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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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一下台下的三位竞赛嘉宾听了这首歌之后的感受。这个其实刚才张广北老师啊，这个刚才的这个回忆也让我想起来，这个整个80年代和90年代初拍了很多的这个名著，我当时是演的电影的《红楼梦》里面的明烟这个角色。当时我们中国特别有名的导演谢铁骊导演，就是由于跟我们一块儿拍戏，他跟我学的这个冬天里的一把火，特别逗。就是当时我们不是一下，我们也是拍了3年，当时呢那个春节晚会费翔一唱就特别火了，但是呢就听那一次呢谢导还不会，但是一到现场就拉着我，哎，明烟，明烟，你唱着一把火，我就啊，冬天里的一把火。然后后来谢导就会了，一到现场，一把火，一把火，跟谁学的呀？跟明烟、李伟健。所以你看这歌曲啊，跟电影都有着不解之缘。所以我觉得今天光北老师唱的也好，唱出了中国男人、中国军队雄赳赳、气昂昂的这个劲头。祝贺您，谢谢你。那接下来我们就进入到了一个最关键的对决时刻，也让我们请上两队的队长和队员来，有请。接下来光北老师和大陆老师将会来一个现场的对决，游戏的名字叫做穿越火线。介绍一下规则，该游戏主要考察参与队员的专注力，要求选手在不触碰任何金属并且游戏装置的红灯不报警的前提下，从头到尾顺利将金属拍穿过整个游戏装置，用时最短的一队获胜。特别提醒，
每名队员有三次机会，因为这个游戏是我认为今晚可能整个这个挑战当中难度最大的一个。但是对于吕布，对于关羽来讲可能也是小儿科啊。对对对，好，祝愿两位老师好运。当然在挑战之前，咱们还是请竞猜嘉宾做出判断，认为谁有可能在这个环节当中脱颖而出。我觉得光北呢当过兵是吧，各方面的这个协调性啊一定很强。没问题没问题。当然了，大陆肯定也强啊。那个我刚才选这边，我这会儿我要选这个光北。没关系，太好了。卓林支持的是张光北。好，我选陆世民老师。有理由吗？凭我的感觉吧。好，凭女人的第六感，直觉哈。韦健老师，我替您做出选择好吧，您支持季欣。好吧。谢谢。这还有这么领的呢。兄弟，这可没有。这个可以有啊，这个可以有。那接下来两队谁先出战？大陆陆老师。陆老师给我们来个标准示范。专业的篮球运动员率先挑战，三次机会，现场大屏幕请准备，第一次挑战计时开始。呀，哇，不行报警了。对，您要退回去。慢点，不着急，咱以过去为主。对，陆老师不用那么狠，这不是青龙偃月刀。好，来，第二次挑战计时开始。哎，这两次能不算吗？主持人这个时候就需要制造悬念了。陆树铭老师的第三次能不能过第一个角？让我们拭目以待。这个不好走，开始，慢，别着急，就慢，不着急。太难了，不可能。看来我们有点过高的估计两位老师的基本功了。确实，这个挑战有点难，所以接下来简单了，张光北老师。您能成功挑战过第一个角，我就算您赢。行不行？我争取吧。万事开头难，没想到都卡这角上了。张光北的第一次挑战，开始。张光北老师这个有点颤颤巍巍的啊。错一点。但是还就没碰着。好，再往下一点。好，哇，行，完，第一次没过去，没过去，再来第二次，别紧张，你是吕布，挑战开始。哇，完，哎，不能走动，我发现这个一晃就特别容易碰到。第二次了已经，好，谁都不要走了，第三次，谁也不许动，屏住呼吸。太难了！我宣布双方打成平手。对，好吧，自愿选择红黄两个球，好不好？好的，太好了。在这里还是要特别感谢湘丹青对本节目的特别支持，谢谢奖品提供。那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幸运转盘，这样吧，光北老师，您先来选一个。我们要黄的。你们要黄的？我们要黄色是吧？那我们就是白的，只能白的了。然后你们俩谁来转？这个转是大陆兄弟情深，一起转，一起吧，来，一起转，来，一个往上推，一个往下来。哎，不要力太大，飞出去了，你们两个这么厉害。对，往我这边。你推啊，一二三，一二三，走。哎，我要的是啥来？白的。你是白的。白的，没弄错了啊。哎，再看一下。白的，电视机一台。别动！哎呦，电视机一台。祝贺陆树铭老师是4K电视机一台。张光北是扫地机器一台，扫地机器人，扫地机器人，哎呦，扫地机器人，我们家有了，归你了，谢谢。